哇，挺沉呀！大家好，我是阿远，花了5000多订了一只鸵鸟，今天呢，老板给送过来了，然后顺便给带来一只鸵鸟蛋。这皮怎么取啊？这个就是拿刀直接割就行。配啊什么的，这有对，主要都是这腿肉。对，主要是这个腿。你现在场子还养了多少个？养着100多只。啊，原始呢？对，原始。这得多少斤？245。接着怎么产？咱先把分割做一个太烤鸵鸟排。咱们现在把这鸵鸟分割一下，先把皮去掉。鸵鸟这胸脯这地方全是肥油，把它这去掉。鸵鸟皮已经去干净了，咱们现在从中间把它分开。咱们今天只烤这个鸵鸟排，剩下这个腿肉了，一会儿存放到冰箱里。我们去年的时候呢，买过一次鸵鸟，那会儿是做的炖了，今天咱烤一个尝尝。这鸵鸟呢，先泡一下血水。鸵鸟排已经开锅了，现在里边放入葱姜、八角、桂皮、干辣椒、香叶、白酒去腥，倒入鲜盐入底味儿，小火炖煮2个小时。鸵鸟已经煮了2个多小时了，现在把它捞出来。把木炭烧上。把鸵鸟排绑到架子上。这鸵鸟已经绑好了，炭烧好以后就开始烤。鸵鸟已经烤上了，现在去屋里边调一个酱。鸵鸟排刷一下酱。再烤15分钟。太烤鸵鸟排，爸，尝俺们今儿烤的鸵鸟，是吧？太烤鸵鸟排，是吧？没吃过，尝尝，尝尝这鸵鸟，是不是？那个筋，肉质不赖啊，你一点试试。这儿来肉不赖哈，全是瘦的。野餐野餐的。来一块儿，尝入味儿啊。嗯。跟你那叫的尿肉感觉差不多。嗯，哎，我你吃我这吃吗？吃。吃过烤鸭子，烤猪蹄，烤翅膀的。鸵鸟翅。鸵鸟翅。你看这地方全是烧肉，味儿可以啊，不赖。哎，腌肉啊，有也味儿不赖。这这卤鸭时间可不短，卤鸭俩多小时呢。搭配呀。对呀。对呀，我操，哎。哇嗨，这个肉不赖啊。家伙。可以呗，鸵鸟。什么肉也是排骨好吃。全上排骨感觉头不一样。我牛排啊，牛排比这个大啊，牛排的，牛排那也是15公斤。让我想起那个左手也直拍，右手也直吃。那两个大腿肉嘞，腿肉嘞，放进冰箱里边，回头我再做。这鸵鸟排味道还不错，它这肉质就跟那牛肉似的，纤维特别的粗，吃的还可以。